你能想象到这么一个不起眼的狗子竟能上天遁地除暴安良吗？小花曾是警犬，就因一次失误不把火腿肠当炸药被炒了鱿鱼，无意间被土行孙博士抓去做实验，却意外获得超能力，不仅拥有狮吼功，还能徒手先杀发。这让新主人二嘎子很是不乐意啊，就给二嘎子唠叨这公鸡。嘎，狗子开口说话了，二嘎子也是吓蒙了个逼了，四处撒摸了一圈也没人啊，蹲下来问小花，是你说话了？小花说，你能听到？吓蒙圈的一人一狗失声尖叫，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二嘎子打算出门静静，结果小花跟了出来，沟通了一下，二嘎子也就认可了这只会说人话的狗子。在公园碰到大美，带着小美来遛弯，小花看到小美这一头焦黄的长发，炯炯有神的大眼睛，瞬间也是芳心暗许，摇晃着小尾巴就跑到小美身边搭讪。这时一对男女加上一对狗，画面也是相当的温馨。很快大美带着小美离开了，而这时小花为了讨好二嘎也使出了新解锁的神技能佛山无影脚、乾坤大挪移、千里眼、顺风耳。可就在这公景，小花看到大美小美遇到危险，跟二嘎子说了一声，撒腿就跑，穿过车水马龙的街道，眼瞅着就要撞到车门子上了，嗖的一下小花竟然飞了，这技能太强大了。然而刚刚获得新技能的小花还不知道怎么操控，那也是不走寻常路，所到之处是狼狈不堪，不仅抢了人家的汉堡，还把老板的假发给带走了，一路磕磕绊绊是终于到了地方，卷起一个飞盘，哐的一下砸晕一个劫匪。这时没掌握好刹车的小花一头撞到床垫子上，嗖的一下又给弹飞了，刚好撞到梯子上，就把另一个劫匪给套住了，成功制服劫匪的小花放下相机就跑了。警察询问大美救人英雄是谁，大美凭借记忆，就这么的警察画出了无名英雄的画像，为了救人却毁坏别人的东西，小花感到十分抱歉，不想再当超级英雄了。而这时他们看到新闻播报一起抢劫案件，二嘎子鼓励小花助人为乐是对的，小花听了二嘎子的话一溜烟就飞了。另一边珠宝店的劫匪劫持了所有人质，正打算装走珠宝，就在这公景，嘎，一个黑影飞了起来，撞到路标就被弹了出去，在地上滚了几圈，撞碎门玻璃就滚进珠宝店。看来他的刹车还得继续练呢。带头的劫匪正在跟老大汇报，原来他们是土行孙派来的，土行孙得知小花拥有超能力，让手下抓他回去。这时的小花已经不是当年那个流浪花了，他纵身一跃，一个大跳就把劫匪撞倒，再来一个大飞脚，另一个劫匪也就领了头饭，成功制服劫匪。小花做好事不留名，嗖的一下就飞走，留下一脸懵的警察。经过此事，小花一举成名，成为了家喻户晓的超狗。为此二嘎子还给小花精心设计了战袍，什么超人、大黄蜂、蜘蛛侠、哈利波特，小花也是有个性，通通不喜欢。最后二嘎子拿出爸爸珍藏多年的红毛衣塞到洗衣机里洗了一下，再拿出来竟变成了迷你版，这缩水的程度也是绝了。小花试了一下，哎，还别说，这大小刚刚好，看着镜中的自己，小花也是得意的秀了一下。就这么的土嘴拖车高空救人，但凡有人遇到危险，小花第一个冲上去，超狗的名声也是轰动一时，各大新闻报纸随处可见小花的踪影。另一边博士还在惦记抓住小花，拥有她的 DNA， 于是他被手下白一头装扮成老太太遇到危险，果然小花闻讯赶来。可是刹车还没练好的小花一头撞到旗子上，这一撞不要紧，白一头一紧张没抓稳直接掉下去了，就给白一头马上掉下来。这公鸡嘎，小花抓住了他，被救的白一头牵着小花就要走，可小花认住他，撒丫子就撩。就这么的没抓到小花，博士又想到了新办法，博士抓了二嘎子他爹，就给二嘎子带着小花跟大美小美畅谈人生。这公鸡嘎，小花听到二嘎子他爹的呼唤，带着二嘎子就飞了。这回二嘎子也体验了一把当超人的感觉。来到实验室，博士抽取了小花的 DNA， 给他服下了普通狗的 DNA。 很快小花的超能力消失了，变回普通的狗。这时博士把小花的 DNA 喂给其他三只狗们吃下，带着一人三狗就出发了。他们要去找市长，让市长为他的项目投资。此时白一头来到天台放置了炸弹，大美也是带着小美一路尾随来到天台，不但没啥用，
反倒被绑了起来。这时二嘎子他们也赶到现场，小花丧失了特异功能，但嗅觉还在，他闻到火药的味道，直接冲进了办公室，一不小心踩到通风口，掉到地球仪上。就这么的，地球仪砸晕了左右为难的市长，小花也扑向了博士，把博士挎兜里的药丸弄得摇哪都是。小花趁机吃了一颗药丸，再起来时又恢复了超能力。博士派出手下的三只狗教训小花，可小花打出了感情牌。三只狗觉得博士平时对他们确实不太好，结果狗子们也是被成功撤返，帮助警察抓住了博士。这时小花听到大美的呼叫，换上超狗装就飞到了天台，救下大美小美，叼走炸弹，挖出一个不知道多少米的深坑，就改放下炸弹折返这公景。轰，炸弹炸了，小花嗖的一下就被炸到外太空，溜达一圈再回来的小花砸到地上摔晕了。二嘎子以为小花死了，流出伤心的眼泪。这时小花睁开眼，叫了一声二嘎子，从此一人一狗过上了行侠仗义的生活。超狗任务是根据美国家喻户晓的同名经典电视卡通改编，上世纪六七十年代的美国孩子每周六清晨的美好时光都有卡通连续剧超狗伴随。同这部翻拍的新版电影一样，电视中超狗的主角那只著名的比格犬也是以失败者面貌出现，很憔悴，饿得步履蹒跚，之后却像超人一样神奇英勇拯救世界，同邪恶的博士做斗争。个人觉得整部电影看起来还是很顺的，每个人物都不会被过分的符号化，主角超狗的人物成长符合常规电影的人物套路，都是因为失误而一落千丈，却在一次意外重获新生，笑点处理的还算不错，特效方面也是可圈可点，最后的大决战也不会差到什么地方，煽情的部分也不会觉得很过分，毕竟主角是人类挚友狗狗和小朋友，还是有治愈的点在的。